哦哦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哦，好啊，哦，抱歉。好，今天我们非常开心能够聚集在这里，以参与这位男士与这位女士的结婚典礼。不，所以，如果在场的各位都没有什么意见的话，那我们大家就准备开始啦。啊，什么？他是我的。哦不，你听我说。哦，现在我宣称你们为新郎和新娘了，你们可以亲吻对方了。哦，你看看你，哦